各位 gentlemen， 想让你的弟弟再长高三公分，从此你就敢去大众池华山论剑了吗？或者啊，你想要让哦，哎，女朋友抓栏杆、撕床单？其实哦，只要做到简单一件事情，长高三公分不是梦。Yo， 大家好，我是七七老大啊。你的弟弟看起来特别短吗？别一天到晚你只会怪基因、怪国籍啊！你们知道的，其实有 80% 的几率是自己造成的啊。为什么啊？因为上一次老大有看到一个新闻报道，就告诉你，每胖五公斤，你的鸡鸡会短 0.62 公分。所以啊，各位啤酒肚的男生们啊，我告诉你。你平均鸡鸡就是比别人短两公分，好，这个不是吓唬各位哦，啊，自己来看一看这一张哈、哦、下腹的啊断层影像，你就知道啦，啊，这个不是你云林俗公众的大头菜哦，啊，这个是因为为什么它是垂着拍的，好不好？但是你们有没有看到这一层哦厚厚的下腹脂肪啊，其实就是你们鸡鸡短小的主因，所以啊，只要减掉这一层脂肪，你的鸡鸡就会哈、哦、沉冤得雪，拨云见日，短喵喵喵喵喵喵，哎，真的是，好不好？根据统计啊，把体脂减少3%，然后体重减少3公斤，基本上你的鸡鸡就会增加0.8公分，所以啊。照这个推算来看的话，哎、欸，30公斤你就会增加8公分，300公斤你就会增加80公分，啊、靠，眼镜蛇是不是？想必你们听到这里真的是人生又开始重燃了希望。那至于该怎么做才会最简单的去减少你的下腹脂肪，让你的鸡鸡弹出来呢？这个就交给专业的来啦。今天七七老大就来教你们三个能够快速瘦小腹的秘诀，让你肚子平坦人变帅变美之外，体脂下降还会让你弟哎长得跟大树一样高。来，瘦小腹的秘诀之一叫做中药茶饮。哎，中医有一句话叫肥人多痰湿，你的下腹部啊绝对是脂肪累积，那就是啊跟你脾胃湿气是非常有关联啊。你想要瘦小腹但却不搞定你的痰湿，就跟你想要吟咏自对但却守不住 Curry 的三分一样啊，那个是啊绝对徒劳无功的啊。所以啊，一款利湿降脂神茶交给各位。好，准备的材料我们是山楂5克，陈皮5克，荷叶5克，车前子3克，还有白术3克。我们把这些啊这个药材放进小腹包里，用700cc 的水啊小火煮滚之后，我们再煮10分钟，哎，你就可以喝啦。这里面功能啊非常齐全，陈皮可以理气燥湿，排除身体的湿气，山楂还会帮你消化，把累积啊在肠胃道的食物宿便排出，荷叶车前子代谢你身体多余的湿气。好，这样如此一天啊喝1到2杯，基本上啊就会非常非常的厉害。好，上班族啦，好没空啊运动的人啦，好真的都啊能够快速的去瘦小腹，而且喝起来还不难喝，算喝啊甘甘甜甜的，好不好？正所谓良药苦口，这一款不会，它是良药爽口，甘爽口，好不好？再来啊，我们瘦小腹的秘诀之二叫饮食控制。你想要让这个减脂效果是事半啊功倍的话，那吃绝对是啊重中之重。老大的建议啊绝对不要你过度的去节食，因为哈、基本上你热量吃很少，刚开始会瘦没错，但是没有过多久，你身体已经开启了一个叫做保护的机制啊，你整体的代谢就会拉低，你身体会一直啊传递讯号告诉你说，哎呀能量不够了啊，不要消耗那么多，结果你就会变成越减肥越难减，而且还会变成一个叫易胖体质。所以啊，无论如何每天吃进去的热量大概等于基础代谢率就好，最多啦啊，你想要效果更好，低200大卡啊就可以了啊。那再该怎么吃呢？有一个口诀叫2少3多啊。第一个少的是什么东西？反式脂肪要少啊。什么是反式脂肪呢？啊，你仔细去看一些成分啦，氢化油啦、酥油啊、人造植物油啊，啊，这个人造奶油，哎，基本上都是什么品牌啊？这个就先不说啦，哎，可能会被这个厂商告啊，可能会被这个业务吃超派铁拳啊。反正这反式脂肪呢，它进到我们的身体里面，它非常难代谢。即使它的热量是相同的，它
就是会比较胖。薯条啦、鸡排啦、盐酥鸡啦、臭豆腐啦、面包、饼干、披萨、酥饼等等，几乎都有。自己 Google 一下，你就知道什么是反式脂肪。所以啊，想要肥肉变少、弟弟长高，反式脂肪一定要少吃。再来第二少是什么少啊？糖要少。什么糖？米制边的糖，吃进去会甜甜的糖要少。然后精致的淀粉类也要减少。米制边的糖吃进去甜甜的，我就不用说有多坏了。前一阵子我拍一个叫戒糖的主题，基本上啊，糖分就是让你前功尽弃啊，减肥彻底失败的凶手。甜食还会耗损你的脾胃之气，加重痰湿，造成腹部脂肪的这个累积和水肿，这个都是非常严重的。再来有制边的糖，基本上它就是身体啊能量的来源，这个淀粉类的东西能少不能断，而且必须要降低精致的淀粉，然后你用 DGI 的一些糙米啊，这个地瓜去取代，你才不会因为过度去刺激胰岛素分泌，造成你的脂肪累积、三高问题等等。再来哪三多呢？三多就是高雄的一条路，是不是？三多路啊，不是不是，干什么东西乱七八糟？三多是一个蛋白质要多，基本上这已经讲过了，这个一万多次了，每天要吃一个体重乘以 1.5， 例如说60公斤，你要吃到90克的蛋白，这个100公斤，你要吃到150，134啊，134的话，你要吃到这个就是干，当我是。计算机反正吃的蛋白质它是合成肌肉一个很重要的材料，代谢会变好，你还不容易肚子饿。身体在利用消化蛋白质的时候，基本上它消耗的能量是非常多的。鸡蛋啊、豆浆啊、鱼肉啊、瘦肉啊，都是很好的蛋白质。再来两个东西可以多喝是什么？这个咖啡、茶其实都可以喝。咖啡啊里面的咖啡因，绿茶里面的儿茶素，其实它都可以增加我们每天3-11%。的热量消耗以及15-20%的燃脂速率，所以老大建议啊，一天啊你喝个1-2杯啊，绝对是啊效果起家。再来第三多是什么呢？膳食纤维一定要多膳食纤维可以去吸收很多的水分，降低一个你消化的速度，而且还能够帮助排便。根据研究啊，每天你多吃10克左右的膳食纤维，哈，一个月就会发生什么事啊？你多吃300克。不是，它是可以让肚子的脂肪量降低，腰围基本上平均可以减少2公分。对啊，什么糙米啦、燕麦啦、苹果啦、芭乐啦、花椰菜啦、菠菜等等其实都是不错的这个膳食纤维外食族也许你吃不了那么多的话，这个时候你就可以选择老大代言的拉贝先知啦。精神起来，讲到自己的产品就是非常的与有荣焉，好不好？专为我们现代人设计，里面含有88种的蔬果萃取，以及4.4克日本的膳食纤维啊，还有专利酵素，专攻小腹啊，早晚你各喝一包，补足你一天的营养之外，撕开直接喝，超好喝。2种口味，现在康氏没啦。这个全联啦、还有官网都买得到，有兴趣你们自己去看看。好，再来瘦小腹的秘诀之3，好不好？叫运动，这个老生常谈，腰部、腹部就是你身体脂肪累积最多的地方啊，造成你肌肉短小，你还不赶快处理，运动真的是一呼百应，就是找朋友大家一起努力去完成啊。做哪3种运动呢？我觉得是最有效的。之前啊，我拍广告的时候就是用这些运动，非常有感。其中最推的一种叫什么？空腹爬坡快走。我从小超级讨厌跑步，你知道吗？我每次跑到哭啊！真的，他太讨厌跑步了。但是现在想要消除你的下腹脂肪或内脏脂肪，有氧真的很重要。每周2天的时间，我就是找一台跑步机，速度6。坡度9不用跑的，这个叫快走，30分钟。你不要小看这个坡度速度呢，它走起来很轻松，但比跑步消耗更多热量，还能够去锻炼你的屁股，锻炼你的大腿。如果旁边有一个妹妹在那边跑步，你还可以跟她聊天，这个是何乐而不为？真的啊，我本来就是在 Virgin， 然后她就跟一个女生搭讪。
就你知道为什么吗？他因为他想说他要有增加一些那个动力嘛，他每次都选女生旁边。对呀，变态。哦，这真的啦，想办法坚持去做两个礼拜啊！你肚子没有变小的，你鸡鸡没有变长的啊！欢迎你去找林香干嘛、啊欸？他比较会帮你变。靠腰、啊，没有啦，我的意思是，他有运动。好，再来，还有一个运动是可以这个让大家多去做的，叫卷腹还有深蹲，大腿和屁股啦，绝对是全身哦、喔、这个最大的肌群，你用深蹲去训练它，整体代谢会提高，然后你就全身的燃脂都会进步。好，再来卷腹好不好？卷腹哦、喔，它是比起这个在平地仰卧起坐来讲，它是没有那么会伤腰椎，而且它哦、喔、这个集中啊、喔、核心的力量，加强局部的代谢，让你的腹部更加的紧实。好吗？以上这三招真的都很简单，已经是地球上最简单的瘦小腹长鸡鸡秘诀了，真的是非常有效。我做完之后，开玩笑，那个进步啊，是碍于尺度，不然我是想秀出来啊，让你们看啊有多惊人。相信老大，只要你们愿意去做啊，就能够抬头挺胸的去泡汤。到时候在大众池有遇到我的时候，我们再一起来啊，深蹲卷，哎，对对对对对，好不好？一起来这个分享大家的喜悦啊 ，OK， 来，赶紧分享出去 ，take 你身边肚子最大而鸡鸡最小的那个人啊，从此我们就一起船坚炮利，自信满满啦！我是七七老大，分享、订阅、留言，我们下次见。啊，你觉得这个主题会不会很多人被标题骗进来？对啊，就是、这其实真的不算是骗，你没有办法用一些什么招数按摩，还什么壮阳油给它变长，很难呐、啊。但是减肥却是增加肌肉最好的方式。啊，朋友 take 出来啊。对啊，你身边一定有那种在上厕所这样子看下去看不到自己，穿不到袜子。哎，对对对，肚子很大那种 ，take 出来，肌肉绝对的。对 ，We want you。